这次我会看一下你的状况哦。如果说可以放更多的深入下去，不可以直接拒绝。你前戏要做一下嘛，前戏要做一下。前戏，快点！好，来。你看我这种女人，这种客人，你是不是觉得很无所适从？我不会讲我有什么问题。我看这个师傅厉不厉害，就是要看他有没有办法按曲度。好。你讲出来的，如果刚好是我受过伤，或是我真的不舒服的地方，我就服了你。这里舒服，这里是舒服的。等一下，不要动，你不能在那边画圆圈了。为什么那么酸？等一下。所以我们跟一般的单纯注意不一样。